欢迎来到峰哥谈天说地。今天来聊聊人为什么睡觉时会打呼，打呼对人体的影响，以及该如何治疗或减轻打呼的症状。人睡觉时打呼的现象被称为睡眠呼吸暂停症，这是一种相当常见的睡眠障碍。睡眠呼吸暂停症的主要特征是在睡眠期间呼吸暂停或变得非常浅，并且伴随着鼾声、呼吸困难和睡眠品质下降的症状。打呼的原因可以归结为以下几点：一、鼻腔阻塞。一些人在睡觉时，鼻子或呼吸道可能因为鼻塞、鼻窦问题或其他原因而阻塞，这种阻塞会导致呼吸流量减少，进而引发打呼声。二、舌头位置不正。睡觉时，舌头和喉部的肌肉松弛，有时舌头会滑向喉咙后部，阻碍空气通过。当呼吸气流通过受阻的空气通道时，就会产生打呼声。三、肥胖。过度肥胖的人更容易发生睡眠呼吸暂停症。过多的脂肪在颈部和喉部周围堆积，增加了呼吸道阻力，使呼吸更加困难，进而导致打呼声。四、睡眠姿势。某些睡姿可能会增加呼吸道的阻力，尤其是仰卧位。当头部朝后仰时，舌头更容易滑向喉咙后部，增加呼吸困难和打呼声的风险。打呼可能对身体产生多种影响，包括一、睡眠质量下降。打呼声音可能会干扰自己或他人的睡眠，导致睡眠质量下降。打呼声音可能会惊醒自己或伴侣，使睡眠周期中断，导致睡眠不深、不安稳。二、日间疲劳和注意力不集中。由于打呼干扰了正常的睡眠，打呼者可能在白天感到疲劳、昏昏欲睡，并且难以集中注意力，这可能影响日常生活和工作表现。三、呼吸暂停。睡眠呼吸暂停症。某些打呼的情况可能是睡眠呼吸暂停症的症状之一。睡眠呼吸暂停症是指在睡眠中呼吸暂停的情况，可能会导致氧气供应不足，这可能增加心血管疾病、高血压、中风和其他健康问题的风险。四、心血管问题。长期打呼可能与心血管问题有关。打呼时呼吸暂停和低氧水平可能会增加心脏负担，导致高血压、心脏病和中风的风险增加。五、同床者的困扰。打呼的声音可能不仅影响自己的睡眠质量，还可能影响同床者的睡眠，对个人或他人的生活质量产生了明显的负面影响。值得注意的是，打呼声有时可能并不一定代表睡眠呼吸暂停症，而只是一种普通的现象。然而，如果打呼声伴随着其他症状，例如频繁醒来、呼吸暂停、睡眠品质下降等，可能是睡眠呼吸暂停症或其他相关的睡眠障碍的表现。睡眠呼吸暂停症是一种慢性疾病，它会在睡眠时引起呼吸暂停或变得非常浅，这可能会导致睡眠质量下降、日间嗜睡、精神疲惫、记忆力下降等问题。如果不加以治疗，睡眠呼吸暂停症还可能增加患心血管疾病、高血压、中风等其他健康风险。因此，如果您或他人有打呼声并且伴随着其他症状，建议咨询医疗专业人士进行评估和诊断。医生可以根据症状和可能的睡眠测试结果，确定是否存在睡眠呼吸暂停症或其他相关的睡眠障碍，并提供适当的治疗建议。以下是一些常见的治疗或减轻打呼影响的方法。一、改变睡姿。有些人打呼的原因是仰卧位时舌头和喉咙组织塌陷引起的。改变睡姿，例如睡在侧卧位，可以减少这种塌陷，从而减轻打呼的程度。二、减轻体重。肥胖是引起打呼的常见原因之一。如果体重超重或肥胖，减轻体重可以减少打呼的频率和严重程度。三、避免酒精和镇静剂。酒精和某些镇静剂可以使呼吸道肌肉更容易松弛，增加打呼的机会。避免酒精和镇静剂的使用可能有助于减轻打呼。四、使用鼻腔扩张器或贴片。这些产品可以帮助打开鼻腔，减少鼻腔阻塞，从而改善呼吸和减少打呼声音。五、使用口内设备。特定的口内设备，
例如口托或合带。可以在睡觉时调整口腔和喉咙的位置，从而减少塌陷和阻塞，减少打呼。6. 使用连续气道正压 SPAP。 对于重度打呼或睡眠呼吸暂停症，医生可能建议使用 SPAP 设备。SPAP 通过提供持续的气压来保持呼吸道的通畅，有效减轻打呼和呼吸暂停。最后，对于严重的打呼问题，建议寻求医疗专业人士，例如睡眠医学专家或耳鼻喉科医生的评估和建议，他们可以确定打呼的具体原因，并提供适当的治疗选项。以上就是本集视频内容，感谢各位收看。